增加口感，它的手工饼干脆而不硬，保存期限短，更得注意保鲜。只要离开烤箱一冷却，就马上封装，不能放个五分钟。因为那时候都自己一个人，然后从封口啊，一开始可能封得不好看，歪七扭八，然后慢慢的越来越熟能生巧。开发找出路，要有勇气尝试。现在农民的新考验是，面对世界最辣的辣椒，更要有胆识。哦，辣过，大家都呱呱叫，你看会流汗的，你看出汗的。戴瑞清知道，要是日本客户失去了超商通路，那他也等于失去了这笔订单。做好这个产品是当务之急。幸运的是，烤过的梅子结合时机与话题，在日本以烧梅为名成功上市。每周一到周五晚间7点，一步一脚印发现新台湾，就在爱尔达综合台。